笑，欢迎收听财富星空午夜慕容时间，周四艺术与时尚。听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听财富星空午夜慕容时间，周四艺术与时尚。今晚的节目时间里呢，首先我们来和大家谈一谈关于加拿大风景画以及七人画派。加拿大七人画派在加拿大国内广受人们喜爱，极负盛名，始终被加拿大国民视为国宝。因为加拿大于1926年取得外交独立，1931年才进一步确定了与英国地位平等，不得互相隶属的关系。所以加拿大七人画派的成员正是在建国初期以探索民族艺术道路为己任，以艺术家的独特视角，将加拿大不同于其他国家的独特风光尽情展现在世人面前。这不仅仅是对于风景的自然表现，更是艺术家灵感和爱国热情的流露。加拿大七人画派与其独到之处在西方艺术史上占有一席之地。那稍后的时间我们来了解更多关于加拿大风景画以及七人画派。接下去的时间呢，我们来介绍给大家一种全新时尚的生活方式，一边玩一边赚钱，将工作容易享受，在工作中体会快乐。好了，这里是财富星空午夜慕容时间，周四艺术与时尚，你正在收听的是中国中央人民广播电台经济之声。听有品质的广播，过
有质量的生活，经济之声。China Business Radio, your radio. 1920年，一些画家聚集在一起，共同探讨加拿大风景画，以促进加拿大的现代艺术，并希望将他们的艺术与加拿大整个国家的发展融合成一体。一段时间里，他们的作品甚至为加拿大中部的乡村居民所熟知。他们就是被誉为加拿大绘画艺术发展里程碑的七人画派。由于相同的兴趣和信仰，七人画派的艺术家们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前的几年中走到了一起。他们大多数来自于安大略省，而且曾经一起为多伦多一家重要的印刷设计公司工作过。其中年龄最大的是 J.E.H. 麦克唐纳，接下来是托马斯·汤姆森、弗朗西斯·汉斯、约翰斯顿和富兰克林、卡尔·米歇尔、阿瑟·利斯迈尔和弗雷德里克·霍斯曼瓦利。来自英国的谢菲尔德·亚历山大·杨·杰克逊是唯一的蒙特利尔人。这个画派没有固定的机构，成员之间是一种兄弟般的关系。他们的创作目的是用加拿大明亮的阳光和新鲜的空气来充满这里的土地，真实反映它的四季和容貌，使人们在感受这个国家那种未经雕琢的尊严和慷慨时，能够宽容丰盛地对待这片土地。七人画派的目标是非常理想主义化的，他们为自己定的任务是创造出新的神话和新的象征，来表明加拿大的独立地位，并解释清楚这种地位的意义。他们说，这种新艺术的内容和形式都由环境及其民族特性所决定，而这种新艺术就存在于加拿大的风光之中。因为早期的一位作家曾经在加拿大人的性格和艺术中辨别出某种严峻和严谨。七人画派的艺术家认为，在艺术中，加拿大人的精神取向是自然、年轻和朴素的加拿大，而不是那些普遍为人们所接受的对美过分夸张的艺术。在七人画派探索研究加拿大绘画的形态、颜色和光线时，在寻求和环境相吻合的视觉语言中，他们开始认识到艺术可以成为一个国家民族精神的象征。艺术家必须通过探测自然风光来了解加拿大人的灵魂。加拿大的地理形态是富于特色的，他们认为创作的灵感将永远来自四季的气息。一段日子里，七人画派的艺术家们到渥太华河上游或南部去旅行，他们也前往魁北克的山脉远足，这些地方也是加拿大许多老一辈艺术家们所钟情的地方。当时加拿大人的现实生活包括冬季体育运动、狩猎、划独木舟，夏季的小旅馆、假日饭店、野营的孩子，以及在安大略北部勘探和开矿。对于当时的艺术家，如何向当地收藏家们证实这些确确实实的内容就是一种理想的收藏品，是最具有挑战性的任务。另外还有将这些内容变成与艺术家自己的想法和经历相一致的现代艺术。七人画派的每一位艺术家都有自己特定的描绘地区，麦克唐纳是阿尔格马和洛基山脉，利斯迈尔是乔治亚湾，哈里斯是苏比利尔湖和洛基山脉，杰克逊是圣劳伦斯河下游，卡尔米歇尔描绘位于休伦湖东北边的拉克勒地区，而瓦利在他1926年搬到温哥华时，发现他的新灵感来自于英属哥伦比亚。后来人们慢慢发现，七人画派的艺术家们将风景画艺术变得越发有韵律和富有表现力，而且这种风景画和加拿大人的民族特性和活力更加和谐。这些主题内容因为有效地使人联想起阳光、高空以及大风掠过平原所留给人们那种自由自在的感觉，就是加拿大，而被人们所广泛接受。在加拿大，一位作家评价七人画派的绘画作品对加拿大绘画艺术发展的作用时说，没有任何一场艺术运动对这个国家的觉醒能够产生如此之大的影响。So true, funny how it seems, always in time, but never in line for dreams.
toe. This is the sound of my soul. This is the sound. I wanna take it to the world, but now I've come back again. Why do I find it hard to write the next line? Oh, I want the truth to be said. I know this much is true. I know this much is true. With a thrill in my head and a pill on my tongue, there's open nerves that have just begun. Listening to Marvin all night long. This is the sound of my soul. This is the sound. Always slipping from my hand. There's a time of its own. Take your seat side on to write the next line. Oh, I want the truth to be known. I know this much is true. I know this much is true. I'm trying to take it to the world, but now I've come back again. Why do I find it hard to write the next line? Oh, I want the truth to be said. I know this much is true. I know this
城市里生存观念日新月异地发生着变化，一群曾经有钱无闲的年轻人走出了禁锢他们的写字楼，亲近自然是他们的行动纲领，但旅游和各项体育运动不再是他们的最爱，因为他们已经找到了工作的新宠。当我在办公桌前埋头苦干之际，有人敲了敲我的隔板，抬头一看，原来是我的一位做建筑设计的朋友。他得意洋洋地告诉我，他找到一份兼职工作，去北京富国海底世界喂鱼，而且还可以赚到一笔数目不算小的酬劳。喂鱼，我突然提高的嗓门让他不知何时已被晒成棕黑色的脸笑得越发得意。他在慢条斯理地做了一番详尽的解释之后，因为要赶着和他的哥们儿去潜水，便晃着他的粗布中式上衣潇洒地离去。我知道此刻候在门外的定是那辆平日里令他招摇过市的白色的敞篷奔驰跑车。生活原来如此美好，我对自己说。城市里日新月异的变化经常让整日奔波忙碌的我们感到陌生和新奇，不得不停下来重新认识一下周围的环境和自我。还记得小时候的我们只知道努力学习，目的似乎只有一个，长大成才。现在的我们整天被来自各方面的信息充斥着，追赶着，无处躲藏，求知的目的已不再单纯，考虑的问题大多是怎样赚钱，以此来提高自己的生活品质，从而不至于落伍。赚钱其实并非什么坏事儿，它可以最直接地帮助我们实现自己的最初梦想。正如现在被热炒的美国富翁就可以用雄厚的捐资使自己如愿登上月球，只是平凡的我辈不敢如此奢望，只得以埋头苦干来获得实现梦想及享受人生的财源。但现在与可以一边玩一边赚钱的朋友相比，这种思维方式似乎有些落伍了。还记得几年前曾经眼见一乞丐侧卧街旁，沐浴着阳光且饶有兴趣地读着报纸，丝毫不被周围路人的眼光及嘈杂声所干扰。那副神情显然是向你表明他在充分享受自然的恩赐，而非为衣食担忧。也曾听说某人发迹之后突然觉得生活失去了意义和目标，前后一想就觉得同一种社会的两种人差别竟是如此之大。其实人类从祖先诞生那天起就一直在为生存而忧虑，只是随着经济文明的发展，现在的人们已不安于原始意义上的生活，而是越来越关注如何真正享受它。每个人都有自己享受生活的标准，并且还要依据个人的能力而定，一旦超越则会患上一种叫做奢望的心病。据说此病极易传染且难治愈，于是就有一部分城市新人开始尝试着寻找抗体，并最终将目光投向色彩斑斓的大自然。就像我那位去喂鱼的朋友，据说对于像他这样敢于玩出花样的人，现在有一个时髦的名词叫做汉一族。他们曾经属于有钱无闲的那类人，偶尔的社会角色的转换让他们尝到了甜头。生活的富足使城市新玩家们对于玩的定义有了更为深刻的理解，玩在表面的山山水水满足不了他们越来越膨胀的胃口，而既赚钱又享受的工作则是他们新的开发项目之一，但他们声明此行为的前提目的绝非只是为了赚钱。我的那位朋友在国内也算是小有名气的设计师，在京城高级写字楼里拥有个人的工作室，除了国内外的某些设计项目需要他亲自打理之外，每年他都不惜舍弃一些工作时间，为自己放长假去国外旅游探险。在别人眼里，他去兼职喂鱼是不可思议的事儿，然而他说他喜爱海洋运动，这份兼职工作可以让他有更多的机会去亲近他们，同时他也相信他们会赋予他很多设计灵感，使他的设计工作获益，所以他不认为自己浪费了时间，并且作为一家工作室的决策者，他说自己平时对待员工难免会不尽人意，而为别人打工则会经常提醒他要善待别人，况且每月还有为数不算太少的工资，何乐而不为呢？他的话听起来的确很有道理，其实类似的例子并不乏见。某著名网站的 CEO 晚上就是一间著名酒吧的老板，这位生活与工作相融一体的老板的至理名言是：不要很辛苦地追在钱后跑，应该让钱追着你跑。兼职在中国早已谈不上什么时髦的事情，只是像城市新人类那样以享受的方式去做的恐并不多。曾经看过一部法国电影，名字叫做《蓝色》，其中一个反复出现的镜头虽不惹眼，却已让人难忘。一位身着破旧衣装的男子从一辆豪华轿车上走下，与妻子拥吻之后，看着名牌轿车扬长而去。
他则在墙角蹲下，继续他看似十分正常有序的乞讨工作。这种场景难免不让人感叹，但前提条件是他已拥有万贯家财，如果没有这些，也许他的生活会是另外一番模样，而他也不可能如此坦然无忧地坐在那里按时上下班，体味他所想要的感受。尽管如此，他的行为和勇气还是会刺激人们重新来认识享受的含义。这曾是我与朋友讨论的一个话题，只是它出自一部影片，但毕竟艺术来源于生活，或者说它至少代表了某一部分人的思想。几千年来，人类一直努力使自己生活的舒适快乐。据报道，美国和日本的研究人员正致力于设计未来的管家，一种有着人的外形的小型机器人，它们可以和人一样在我们的家中四处走动。到时候我们将有一些家庭佣人，我们可以依赖的机器人，他们将在医院里，在家中从事一些人类所不愿干的工作。更为新奇的是，日本造的机器人先生，据说制成后将有1米多高，会看会听，会任意转向以执行从不同方向传来的命令，并且他的设计者提出了由此参加足球杯比赛的想法。高科技的发展让人类很难预料未来的世界会是怎样，我们应当欣喜地去迎接，还是要恐惧地去等待？也许有一天，人类不再为工作生计而发愁，因为这些通通由我们发明的机器人来做。我们或许都会赤裸着身体走进森林、海底，甚至别的星球，以原始的时尚的方式生活。那时的我们也不再需要音乐、华丽的服饰，因为自然界的一切已经足够我们销售。我们每个人都将快乐的、毫无压力的做自己喜爱的工作，也许那时已不再被称为工作，而是真正意义上的享受。你眼睛会笑，完成一条桥，终点却是我，永远到不了，感觉你来到，是风的呼啸，思念像苦药，竟如此难熬，每分每秒，我找不到，我到不了你所谓的将来的美好，我什么都不要，知不知道？若你懂我这一秒，我想看到我在寻找那所谓的爱情的美好，我紧紧的依靠，紧紧守牢，不敢漏掉一丝一毫，愿你看到。你眼睛会笑，
了解了加拿大风景画和亲人画派，了解了一种全新的享受工作的生活方式。那今晚的节目呢，我们也该和各位道再会了。各位正在收听的是财富星空午夜慕容时间，周四艺术与时尚，这里是 China Business Radio 中国中央人民广播电台经济之声。慕容在北京代表本次节目的监制周军，感谢各位的收听，同时祝愿大家健康快乐。明晚同一时间，慕容有约。拥有华丽的外表和绚烂的灯光，我是匹旋转木马，身在这天堂，只为了满足孩子的梦想，爬到我背上就带你去翱翔。我忘了只能原地奔跑的那忧伤，我也忘了自己是永远被锁上。不管我能够陪你有多长，至少能让你幻想与我飞翔。奔驰的木马让你忘了伤，在这一个供应欢笑的天堂，看着他们的羡慕眼光，不是放我在心上。旋转的木马没有翅膀，但却能够带着你到处飞翔。音乐停下来，你将离场，我也只能这样。是永远被锁上，不管我能够陪你有多长，至少能让你幻想与我飞翔。奔驰的木马让你忘了伤，在这一个宫廷欢笑的天堂，看着